26日 ，Selina 在微博晒出一组泳装照，在无边际泳池中尽情享受碧海蓝天，自称自己是出水芙蓉，并跟粉丝解释其中的意思。解释浮夸的水中蛟龙飘在水上，出处2018五月人世女子旅游明信片。照片中 ，Selina 身穿蓝色比基尼内衣，外搭蕾丝上衣，深绿色的长发披肩，出挑的红唇及夸张的耳环，实力强劲。闭幕侧颜出镜，超惬意，碧水蓝天，景美人更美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